观众朋友们，如果您有关于医疗健康方面的任何问题，都可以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加入到名医来了观众互动群，也可以通过直播小程序与我们进行在线互动。我们的观众群也是相当的热闹，刚才已经有31位观众朋友进入到我们的互动群了。那今天呢，我们的专家也会在群里和大家进行互动。今天呢是31群，大家可以赶快扫码进群哈，您将有机会和专家进行直接的交流问诊。那今天呢，我们关注的是呼吸科方面的疾病。如果你有任何呼吸方面的问题、疑问，都可以和我们进行联系，我们在现场呢会为您解答。其实前一段时间有一条新闻哈，很多人都关注到了，就是知名的老戏骨张少华因病去世了，非常的突然，很多人也感觉到非常的痛心。在很多部影视剧作品当中，他扮演的母亲形象也是深入人心。那他的家人发布的这个讣告当中呢，也写到了说，自2010年9月起呢，张少华一直深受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的困扰，多次住院治疗，但是最终呢是不敌病魔离开了人世。那在这个新闻当中，很多人就关注到了这个病的名称叫慢阻肺哈，很多人觉得稍有陌生感。那今天蔡主任能不能给我们来科普一下慢阻肺到底是什么？这种病到底有多可怕呢？好，慢阻肺呢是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的简称，它实际上是一种常见的，然后可预防、可治疗的一个疾病。主要是有持续的呼吸道症状，还有气流受限。是由于气道和或肺泡的这种异常所导致的，往往是跟接触这种有毒的这种颗粒或者说气体有关系。最常见的呼吸道症状主要包括呼吸困难，包括咳嗽、咳痰。另外就是说，为什么这个病它可怕呢？就是在世界卫生组织它做个调查，全球大概有3.84亿慢阻肺的患者。2018年呢，王晨院士呢，然后在中国做了个调查。那这个调查呢，中国20岁以上的人群慢阻肺发病率是8.6%，40岁以上的人群呢，然后发病率是13.7%，也就是说有10个人当中不到1个人就得了慢阻肺。60岁以上人群呢，发病能高达27%。另外就是男性呢，比女性多2.2倍。所以说这个慢阻肺确实是一个比较庞大的，另外就是一个比较影响面比较广的一个疾病。刚才给出的这个数据也让我挺惊讶的哈，小魏主任。对，所以说通过我们蔡主任跟大家伙的介绍呢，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疾病不光是老百姓想象到的影响到我们呼吸，影响到我们肺部的健康。其实因为这种疾病呢，导致我们体内可能会因为呼吸、换气、通气的功能障碍，体内可能往往会处于一个相对缺氧的状态。那么从营养学的角度上讲呢，很多营养物质的代谢是离不开我们氧气参与的。那么对于这样的病人来讲呢，发生一些营养不良的风险相对来说也就比较高一些。对，如果因为营养不良呢，就会导致一些抵抗力的下降、肌肉力量的下降，进而因为一个肺部阻塞性的肺气肿的疾病，会导致我们全身的一些功能的下降。确实是这样，而且刚才我们听到蔡主任给我们分享了一个数据哈，就8%几的一个发病率，可见它在我们人群当中，其实这个患病率还是不低的，可以说是不低的。但是我们却很多人对这个病并不了解，包括在一些新闻报道当中也提到了，说慢阻肺呢是被称为呼吸系统的沉默杀手，这到底是为什么？是不是比较难发现呢？实际上是人他不自觉的，然后他的病情逐渐在加重。比如说为什么说沉默杀手？先说杀手，杀手他肯定是要有死亡率的。那在全球，刚才我已经提个数据，全球3.84亿慢阻肺患者，中国根据王晨院士那个数字推出来，中国大概有1亿的人是患慢阻肺。那在全球每年是有300万人死于慢阻肺，那在中国大概有将近100万人死于慢阻肺。所以说慢阻肺是一个杀手，这个是没问题。为什么说沉默杀手？因为慢阻肺在早期的时候呢，它是没有症状的，它逐渐进展的。当你觉出了有症状，有呼吸困难，活动之后，你觉得气短了，这时候你再去做肺功能的时候，往往是已经受损50%以上，你才有症状。所以说它是
不知不觉的就让你病情逐渐进展到很严重的地步。对，就跟我们家里的这个抽油烟机一样，刚开始呢，您可能看不出来它排油烟的这种功能可能有明显的下降，但是呢，经过专业的检测是发现它排油烟的效率是已经下降了，但这个时候呢，往往我们是不能够发现的。所以当我们发现这个烟在屋子里面弥漫的很多的时候呢，往往就像我们蔡主任跟大家伙提到的，可能已经下降到了功能的50%以下，而且这样的症状呢，往往可能就是偶尔的咳嗽一声啊，或者感觉到胸闷一声啊，而很多人是不会把它往这样的疾病当中来考虑的，这也是他沉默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确实是这样哈，比如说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您身边的人出现了气短啊、胸闷啊、气喘啊、咳嗽这些症状，可能大家第一个想到的，比如说有哮喘或者说是肺炎等等一些简单的这种常见的疾病，那么我们可能很难会把它去理解为是一个慢阻肺的症状。那今天能不能让蔡主任给我们去科普一下慢阻肺的症状和哮喘的症状，我们该如何做一个区分呢？慢阻肺和哮喘呢，都是属于慢性气道炎症性疾病。那哮喘跟慢阻肺它两个区别，一个就是它的发病年龄，哮喘的发病年龄往往是由于过敏引起，它的发病年龄比较小，年轻青少年都可以发病。慢阻肺呢，往往在中老年才发病，这是发病年龄。第二个就是根据它的这种症状呢，慢阻肺的它的症状是逐步进展，从咳嗽、咳痰，然后逐渐出现呼吸困难、活动后气促，这些症状逐渐出现，它是随着年龄增长症状越来越重。而哮喘呢，当它发作的时候它症状重，不发作跟正常人一样。还有它的这种病史呢，慢阻肺也是逐渐它是几十年的，然后哮喘呢，然后它的病史相对说突发突止，或者它接触过敏源了，它就开始发作它就没事了。另外它在这个做肺功能的时候，慢阻肺呢，它这种气流受限是不可逆的，然后哮喘呢是可逆的，它吸完药它就好了，然后慢阻肺呢不可以，就是这主要区别在这儿。一个是发作时症状，一个是不发作时候持续还会有一些情况哈。对，其实如果说是把这个哮喘跟慢性阻塞性肺疾病呢比喻成两个孩子一样，哮喘呢可能就是一个好好学习的时候成绩很好，不好好学习的时候成绩很差的一个孩子。慢性阻塞性肺气肿它就是慢慢的学习成绩逐渐的下降，你这个时候再去努力的时候，成绩可能并不一定能提高到多少。所以呢，发作的时候症状很明显，而平时没有什么症状的话，往往是哮喘的可能性比较大。随着我们的病情逐渐加重的这样的病情，往往叫慢性阻塞性肺疾病。好，那么我们今天其实聊了很多啊，都是关于肺脏的一些科普的知识。我们也常说是这个比如说我们讲话叫肺腑之言哈。我们也是经常会把肺这个器官比作为一个非常娇嫩的脏器啊。那么我们特别想知道，就是我们如何做能够保护好我们的肺脏。所以我们今天也想请蔡主任给我们来科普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了慢阻肺疾病的发生呢？慢阻肺疾病的发生，第一个常见就是吸烟。在慢阻肺诊断标准当中有一个就是叫400支年。那400支年什么概念？就是一天吸20支烟，然后吸20年，这就是诊断慢阻肺一个标准，这是考虑的。第二个就是接触大量的这种有毒这种颗粒，比如颗粒物。第三个呢，就是慢阻肺呢，可能跟它原先天异常有关系，比如说有些阿尔法1蛋白酶缺乏、抗抑蛋白酶缺乏，也可以导致这些情况的发生。另外还有一些慢性这种气道这种炎症，会逐渐导致慢阻肺的一个发生。所以在这些生活上的细节还是需要注意的哈。对，所以说呢，还是尽量养成良好的生活方式，戒烟限酒。对于我们呼吸道的这种疾病，降低它的发生率是至关重要的。对，我们刚才看到群里有一位观众朋友提了一个问题哈，他说想问一下小韦主任，如何拍打肺经能够起到促进肺部健康的作用呢？那么这个肺呢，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呼吸的器官。平时呢，对于我们肺部的部位进行适当的敲打，往往就能够起到一个很好的宣肺的作用。有2种方法，第一种方法呢，我们叫撞后背的肺腧穴。言外之意就是当我们在上午阳气生发的时候，离墙大概有25到30公分的距离，让你的后背跟我们的墙或者是树木进行适当的一个碰撞，
记住这个一定要保护好你的颈椎，对于我们两部的肺腧穴有适当的刺激，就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宣肺的作用。还有一点呢，就是对于我们肺部的经络的拍打呢，往往是从我们的手臂由下往上来进行一个拍打，左右两侧交替进行，这样的话呢，对于我们肺部的一些瘀滞的气血都能够起到一个很好的疏通经络的作用。还有之前呢，我们也给大家伙提到过，拍打我们的膻中穴，对于我们胸部来进行这样的拍打，因为我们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宣肺的一个作用，叫云门，那么能够起到一个很好的宣肺的作用。好，其实我特别好奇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拍打的时候，这个力度到底怎么掌握？是一定要打到自己疼了吗？还是说就是只要打了就有效果呢？那么拍打的力度呢，还是根据每一个人的感觉来做决定的。如果拍的特轻，没有一点感觉的话呢，起不到很好的刺激。如果拍的过于疼的话呢，往往也可能会有一些损伤，往往拍到轻微的酸麻胀痛即止。轻微的有一点疼痛的感觉，有一点酸胀疼痛就可以了，千万不要太大劲儿啊！如果说拍的都青紫了，那就说明您做错了。是的。好，我们再来看群里的一个观众朋友的提问，他说：“蔡主任您好，孩子今年28岁了，2018年的时候呢患肺结核疾病已经痊愈了，今年3月28号复查显示胸膜局限性增厚，想问问用喝药治疗吗？”实际上这是不需要的。因为胸膜增厚只是说由于原先有得肺结核的时候可能有些炎性渗出，那在这时候炎性渗出它吸收了，那在这时候它会胸膜增厚，它实际上是一个疾病一个后期一个阶段，不需要去做特殊的处理。好，谢谢蔡主任耐心细致的解答。那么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您有任何呼吸健康方面的问题，想要向我们咨询的话，都可以随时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上方的2维码，来进入到我们的名医来了观众互动群，就可以和我们进行交流互动了。那么在稍后的节目当中呢，我们还会和大家探讨一下目前随着季节的一个变化随着冷热的交替，大家如果有一些感冒的症状，该如何去调节，如何预防？期待您一会儿继续收看我们的节目。好的，接下来马上进入到名医健康说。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的是《名医来了》节目。在节目播出的过程当中，您可以通过扫描2维码进入到《名医来了》观众群。您有任何健康方面的问题，都可以给我们留言，我们的专家呢会在节目当中帮您解答。您也可以扫描屏幕上方的2维码，进入到《名医来了》小程序进行直播互动。那我们观众群今天也是非常的热闹哈，目前已经有100位左右的观众朋友进入到我们的互动群了。那今天呢将会进入到31群和大家进行互动，欢迎大家随时扫码进入。那么接下来我们将要开始的是云问诊平台了，很多观众曾经都跟我们联系，有一些问题，我们来拨通其中的一通电话。喂，您好。哎，你好。您好，这里是名医来了节目，怎么称呼您？我姓李。哎，李大姐您好，今天有什么问题想要咨询呢？我怎么就一感冒了，我就是气短，就憋得慌，心口子这样的。经常觉得胸闷气短是吗？有多长时间了呀？我这个感冒这气短的以前都轻，有10来年了。有10来年了哈。像这种情况持续这么久，蔡主任，您觉得一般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是这样，就是感冒之后，不管是细菌性感冒或者病毒性感冒之后，它会有一个气道一个炎性一个炎症给气短，会导致一个气道一个高反应性，这时候可能会有胸闷气短这些症状发生。它是这个大姐呢，她病持续这么长时间了，然后我建议她一个就是做一个肺功能，第二个呢可以做一个支气管激发实验，来看看气道有没有这种高反应性，有没有就是类似于哮喘一样的。我们有咳嗽变异哮喘，还有一个叫胸闷型哮喘，可以看看到底有没有。如果有，就需要用一些吸入的激素去做治疗，去做处理。先做2个检查哈。是的，所以说刚才蔡主任跟大家伙提到了一个概念，叫气道高反应性。对，如果跟老百姓打一个比方的话呢，就相当于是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经过一个病毒和炎症的刺激之后呢，稍微有一点凉风、热风、风大、风小、烟雾的刺激，它可能都会有一些反应，表现出来就会有一些呼吸道的一些症状在里面。所以针对这种情况呢，还是听从我们蔡主任的建议，做一个相应的肺功能的检查，
及时的找到病因，对症的来治疗，效果会更好一些。对，确实是。好的，非常感谢两位专家的解答。那我们希望李大姐能够到医院里做一下这2个检查哈，一个是肺功能的检查，一个是支气管激发实验的检查。这2个您做完了以后，就大概能确定到底是一个什么原因了。如果后续还有任何的疑问和问题，也可以在我们的群里随时和我们进行沟通互动，好吗？好了好了，哎，谢谢你了啊！不客气，再见。知道了啊，谢谢了啊！哎，再见。好的，那其实我觉得在生活当中啊，很多人都偶尔会难免有一些咳嗽啊、气短啊、胸闷的感觉。其实原因各不相同，如果真的想解决心中的疑问的话，还是要到医院里面去做一个详尽的检查，这样是最放心的。我们看到刚才在群里也有一位观众朋友发来了一个提问哈，他是一个男性，今年38岁了。他说体检的时候呢，第一次是采用了肺部 CT， 拿到体检报告以后呢，报告的结论上写着右上肺肺大泡、局限性肺气肿。那可能他平时啊也没有感觉到特别的不舒服，有的时候呢就是吸烟之后会有一点咳嗽和胸闷。他想问问您，为什么他会有这个肺气肿和肺大泡呢？这是个什么病呢？其实有肺气肿和肺大泡有2种情况，一个就是先天因素，比如说他在就是阿尔法1抗抑蛋白酶缺乏，有这种遗传性疾病可以导致这种肺大泡产生。另外一个就是肺气肿，另外就是还有一个就是跟常见这种瘦长体型的，就是我们叫豆芽型这种人，他也会容易出现这种肺气肿、肺大泡。那如果是豆芽型这种人才的人呢，他在这个肺尖这个块他缺血，这块他这个肺泡营养不太好，供血不好，那在这时候呢，有些炎症啊或什么，就可以导致它这个肺泡壁越来越薄。我只经常打比方说，就像我们的树叶一样，一个树叶没问题是一个肺泡，它几个树叶融合在一起就成肺大泡了。这是先天的。还有后天的，后天的因素呢，往往是由于慢性气道炎症导致出现一个气道远端，就像小树枝到肺泡一样，那小树枝它成个单向活瓣，那就单向活瓣之后，它只吸气儿不进气儿，它的肺泡越吹越大，最后就破了，几个融合在一起也成肺大泡了，是后天因素。原来是这样。是，所以这位先生呢，有可能就是您什么都没有做错，但是生下来的时候呢，可能就是发育的过程当中，就像一串葡萄一样，里面难免有几个葡萄长得比较大一些，这种情况。还有一种情况呢，可能生下来我们肺泡呢都是一样的，但是因为在生活当中，可能因为您刚才提到的这个抽烟的问题，可能会让我们的气道受到一个损伤，就相当于一个气球一样，总是进气，扩展到一定程度之后，它回不来了，也会变成一个肺大泡。对，确实是。好，这样一解释呢，就非常的清楚了哈。那么其实还有一个问题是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怎么样能够让我们的肺部更健康。其实有很多人会比较关注一个点，就叫做肺活量。因为我记得是像我们上学的时候，每年体检哈也都会吹这个肺活量。那其实我们主持人这个行业也经常会要锻炼到肺活量，比如说我们会数枣哈，1个枣、2个枣、3个枣、4个枣、5个枣等等，数到几10个的都有。那么我特别想问问小伟主任，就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有没有一些方法能够增强咱们的肺功能，能够提升我们的肺活量呢？那么对于我们肺功能的锻炼呢，其实在我们6字诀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动作叫嘶字诀，就是我们或者说是我们平常锻炼肺功能的时候会吹气球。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对于我们这个肺部功能的锻炼都有着非常大的一个作用在里面。那么我们也在传统的小说当中啊，或者影视剧当中啊，也看到一些人在锻炼肺部功能的时候呢，拿一个脸盆把头扎进去，就练这种憋气实验。当然这个一定要在保证安全的前提下，我们可以适当的采用这样的锻炼，对于我们肺部养的储气和换气功能也有着一定的锻炼效果在里面。当然了，安全的锻炼的效果一定要在专业人员的指导下找到适合您的适量的锻炼，对于肺部的功能锻炼是非常好的。那么刚才呢，可能还提到了一个肺功能的检查，我们蔡主任也是建议大家伙都去做一些肺功能检查。刚才我们主持人傅哲也提到了，这个肺活量其实也是我们肺功能检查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对，如果简单的形象的跟大家伙来比喻，我们做肺功能的时候呢，我们肺功能检查的老师都会要求您来做一些相应的动作。比如说有些动作呢，就跟我们吹肺活量一样，深吸一口气，使劲的吹，看看它的这种储备的量大概有多少。还有呢，就是快吸快出，
就是看有没有一些阻塞的表现。还有呢，就是相当于把人扔到水里之后马上要淹死的那种感觉，看看它最大的换气的能力是多少，往往就是对，大概就是这样的动作。所以说您要去做一个肺功能的话呢，经过我们专业老师的指导和专业设备，对于包括肺活量在内，您整体的肺部的能力究竟有多强，其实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个检查。其实比如说到刚才这个检查，我能想到的，比如说你长期吸烟的人群应该去做。除了这类人之外，蔡主任有没有一些建议，就哪些人群应该到医院里面去做一做呢？比如说接触一些颗粒物的，就是吸入颗粒物的这些人也需要去做。一些高危人群行业哈。我曾经见一个接待过一个病人，然后老人从来不吸烟，然后退休之后去烧了2年锅炉，然后也不戴口罩，后来一做肺功能，然后是一个重度一个阻塞性通气功能障碍，也就是说他一个慢阻肺是比较重的，那就跟他接触这些颗粒物有关系。烧锅炉，对，所以刚才我们开篇的时候都提到了，阻塞性肺部疾病呢，它是一个沉默的疾病，对，所以往往不经过专业的检查呢，指标是能够时时刻刻发现的，但是一旦出现症状的话，蔡主任提到了，可能功能都已经下降到了50%以下，所以应该对于我们肺部的关注，肺部功能的检查，就相当于关心血糖、血脂、血压一样，来关心我们肺部的健康。好的，非常感谢2位专家给我们带来的健康分享。那接下来的时间，马上进入到名医健康说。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的是正在直播的《名医来了》节目。在节目播出的过程当中，您可以通过扫描2维码进入到《名医来了》观众群。您有任何健康方面的问题呢，都可以给我们留言，我们的专家会在节目当中为您解答。其实刚才我们也给大家预告了哈，今天的节目当中呢，会给大家聊一聊冷热交替哈，包括室内温差的一些变化。我们好多人哈，现在都很担心自己会感冒，包括其实我身边有几个朋友也最近有点流鼻涕了。那这种情况下，小伟主任能不能给我们一些建议？如何避免感冒强身健体呢？那么在这个季节呢，我们要想预防感冒，可以从这么几点来做。第一点呢，就是要养成定时定量喝水的习惯。我们水呢，在中医学的角度上来讲叫太和汤，从西医的角度上来讲，适当的喝水能够稀释一些我们呼吸道的一些这样的病毒的数量，因为能够湿润我们的呼吸道的黏膜。第二点呢，就是水饮用足量的话呢，能够增进我们体内的一些代谢，对于提高我们机体免疫力都有着积极的作用。第二点呢，就是在这个季节可以适当的吃一些芽菜，芽菜当中呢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而维生素和矿物质在我们体内有一个重要的作用，就是刺激我们体内免疫物质的生成。当免疫力提高了之后，对于预防一些病毒性的感冒有着积极的作用。第三点呢，作为感冒是呼吸系统的一个疾病，老祖宗讲肺与大肠相表里，适当的吃一些富含膳食纤维的粗粮和叶菜，调整我们肠道的微生态，对于预防我们呼吸道的感染也有着积极的作用。当然最后一点就是在这个季节，我们很多人耐不住春天的诱惑，脱的衣服过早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忽冷忽热，没有及时的做好春捂秋冻，也会增加发生感冒的几率。所以这个时候还应该适当的来捂一捂。当然我们捂的机会一定是在15度的以内，如果超过15度的话，也就不要再捂了，因为那样的话也会引起风热型的感冒。包括其实每年到了这个时候，我相信蔡主任您在接诊的过程当中，有些小朋友会有一些呼吸系统的疾病。那对于这些孩子来说，他们有没有什么在这个季节特别需要注意的问题呢？其实针对孩子来说，我们成人科室接触孩子比较少，但是还是给几个建议。一个就是平时可以用一些这个预防感冒的一些药物，比如说像这种玉屏风啊，或者这类东西，这类药它可以用。第二个就是还要注意它这种衣服的这种换，就是要避免穿得过多或过少，要注意这些。然后还要就是多饮水。多饮水啊，对，有的时候小朋友不爱喝水，小伟主任能不能给我们一些小妙招，能让孩子多喝点水，或者做一些甜水什么之类的？孩子不爱喝水的第一责任人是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姥姥姥爷本身不爱喝水，都不爱喝水。所以我们经常讲，先从大人做起，养成定时定量喝水的习惯，孩子会效仿的。第二点呢，一定要给孩子讲清楚，喝水就跟我们每天吸空气一样，通过以身作则，往往孩子也能够养成一个好的习惯。
刚才我们蔡主任也讲了，对于小孩子来讲，引起感冒往往2大原因最常见，要么是捂着了穿得太厚，要么是撑着了积食引起来的一些这种情况。所以我们细心的人发现，小孩子在感冒发烧之前，原来每天排便好好的，突然这1-2天大便规律改变了，那就要引起高度的关注，有可能会要发生感冒了。所以要想身体安，3分饥已寒。小孩子的科学喂养都从每一位负责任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姥姥姥爷做起。全家总动员哈。是的。好的，那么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再来看看群友的一些问题。刚才有很多观众朋友也向蔡主任提问了。这位观众朋友他说：“蔡主任您好，我体检的时候呢，双肺条索及微小结节，双侧胸膜局限性肥厚粘连，想问问这算有问题吗？”应该算问题没有。为什么？就是这个条索结节，我经常打个比方，就跟咱们手上拉个口一样，用刀拉个口，然后当它这个口愈合之后，就会留个疤，这就是条索，这个显微条索。然后结节呢，然后分3种，就是一个就是3公分以下的叫结节，叫小结节，然后1公分以下的叫小结节，5毫米以下叫微小结节。那随着它这种结节这种大小的不同呢，它这种恶变这种程度越来越小。所以说微小结节呢，我们基本上不太需要去关注它，我们每年做一次体检，做一次肺 CT 就够了。好，谢谢蔡主任的解答。还有一位观众朋友哈，他说，主任您好，我们家孩子今年5周岁了，这2天呢是感冒伴有咳嗽，在卫生室拿了药之后呢，不流鼻涕了，但是咳嗽加重了，想问问治疗咳嗽有什么小妙招吗？小伟主任给我们弄点什么这个冰糖雪梨水之类的这种药膳有没有推荐的，能缓解咳嗽的？那么对于小孩子来讲，引起来的咳嗽呢，在饮食上一定是以清淡为主，避免一些辛辣刺激性的食物在里面。第二点呢，就是小孩子的咳嗽呢，往往会因为阳盛阴虚导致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不妨给孩子熬一些大米粥，尤其是大米粥熬完了之后，上面飘的那一层米油，让孩子来适当的喝一些，对于缓解这样的咳嗽有着很大的帮助。第三点呢，这样的孩子往往在感冒的过程当中，最容易伤及的一个是我们的肺脏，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脾脏。而中医上认为5脏6腑皆可令人咳，而这个时候引起咳的另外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脾虚。所以在这个时候可以给孩子适当的吃一些像山药泥啊，或者说是健脾的一些这样的粳米，还有像一些白术，还有像一些这样的茯苓，还有这样的白扁豆，适当的让孩子来吃一些，通过调理脾胃，缓解我们肺部的咳嗽有着很重要的作用。因为肺部的咳嗽呢，从中医的角度上来讲，叫肺为储痰之器，脾胃为生痰之源。这个痰呢，往往都是我们脾胃运化水谷和运化水湿失常导致的上输于肺，变成痰。所以在这个时候，跟孩子做的清淡一些，滋阴的大米粥喝一些，弄上一点这样的白术、白扁豆，通过健脾缓解上述症状，都有着积极的作用。好，太周到了哈，给了很多健康的建议。那么还有一位观众朋友是赵县人，他说：“蔡主任您好，我在本县医院做了肺功能的检测、心电图，还有胸部彩超，医生呢说我是慢阻肺，现在是在用药啊，用的药是信比可和硫酸沙丁胺醇吸入气雾剂啊，这药名还挺长的，想问问这样的用药可以吗？”应该这么说，慢阻肺呢，它有2种情况，一个就是它没有急性加重的时候，在平常的时候，那在这时候在稳定期的时候，它没有这种喘鸣音，我们不需要用加激素的这些药物，只需要用这种支气管扩张剂就可以。然后如果有急性加重、有喘鸣音的时候，我们是需要用加上吸入激素的。那比如说辛比可，就是叫布地奈德福莫特罗。沙丁胺醇呢，是针对于严重的支管痉挛的时候，那这时候才去用。那比如说更多的是用于这种慢阻肺急性加重的时候，或者是说用于慢阻肺合并哮喘这些患者在急性加重的时候有喘鸣音的时候，才去做缓解药物用。那他所以说用这2种就是在出现状况的时候才去用。平常可以用辛比可用辛比可，但是是不是有喘鸣音？如果没有喘鸣音稳定期，那就用单用2种，有双支扩，比如说像
欧乐辛，或者是说像洁润这种双致活剂不加吸入激素的就可以。如果有喘鸣音，一定要加吸入激素的。明白了，对，因为有一种情况呢，可能就是单独的一个痉挛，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把它扩张开了之后，气道通了，相对来说就好点。对，还有呢，就像蔡主任刚才强调的，如果有喘的话，就意味着在气道痉挛的基础上，可能还有其他一些更严重的情况，这个时候就要加用一些激素类的喷雾剂。对对是。好的，我们再来看下一位观众朋友的提问哈。这位观众朋友是替他爸爸问的，他说：“我父亲今年74岁了，现在呢大概走100米左右或者稍微运动啊，就会出现喘气困难的情况，什么活儿都不能做了，一动就喘。请问是怎么回事呢？应该怎么查一查呢？”啊，那这个情况呢有2种，如果活动后气短，一个是心脏，一个是肺脏。那肺脏呢，就是往往是由于慢阻肺引起来的，我们叫活动后呼吸困难。另外一种就是心脏，比如说心功能不好，有心衰这些情况，它一活动也会气短。所以说这个时候一个就是要做肺功能，第二个就是要做心脏彩超，第3个就是要做一个肺 CT。要做一些相关的检查。对，就是单独的，就是说这种通气障碍呢，有肺源性的，也有心源性的，所以明确一些诊断之后呢，才能够对症下药。所以像这样的患者呢，走100米就出现肺部的一些不适的话呢，我们在节目里面也给大家伙讲过，运动是分为运和动的。如果说走路为代表的这样的动，你引起来一些不适的话，不妨采用一些运的方式，就是我们传统的8段锦、5禽戏、易筋经、太极拳、罗汉手。那么通过这样运的方式，对于我们5脏6腑调节的作用也有着很大的帮助。在运的基础上，再结合上我们的动，往往对改善这些情况也有着积极的作用。所以说这个时候呢，一定要看好到底是心脏还是肺脏。如果像刚才就是，如果是肺脏原因，就像小伟主任说的，是可以做这种肺康复这种运动是可以的，没问题。是的，对。好，我特别想问一下蔡主任，您方便在节目当中透露一下您的出诊时间吗？因为我看有很多的患者，他们可能都需要再进一步的到医院去做检查。行，我现在出诊时间是每周2的上午半天，还有周日的全天。每周2上午和周日的全天哈。观众朋友们，如果有现场问诊的需要的话，也可以随时扫描屏幕上方的2维码，进入到名医来了观众互动群，可以咨询具体的一些信息。接下来我们继续来解答观众朋友们的一些提问。有一位朋友啊，说是今年70岁了，他说：“蔡主任您好，去年体检的时候发现呢，肺部是有磨玻璃样的结节，最大的直径是8.6毫米吧，应该是平均直径是7.5毫米，右肺中叶高密度结节，直径是5.4毫米。平时呢，闻到特殊气味的时候就会咳嗽不止，总觉得气不够用，要长舒一口气才舒服。想问问这种情况是慢阻肺吗？”首先说有2个问题，一个就是肺结节的问题。肺结节作为刚才已经说过了，3公分以下的就叫结节，然后1公分以下叫小结节，5毫米以下叫微小结节。那在8.6毫米这个结节，那在这时候应该是3到6个月，3个月就要去复查。每3个月要复查一次，先复查一次，先复查一次。第一次发现了，那就3个月去复查，然后看看有没有变化。另外一个就是看这个结节的位置，比如说，如果在上叶肩后段或者下背段，这是结核的好发部位，那在这时候这个结节往往是由于结核引起炎性的，我们可能不一定需要去管它。如果在前段，这个结节可能不一定是好的结节，我们都需要去关注。所以说，如果8.6毫米结节，那3个月之后要去复查，看看到底有没有变化，我们再说去怎么去做处理。还有就是活动后这种气短，是吧？对，活动后气短。刚才已经说过，那在活动后气短需要做一些检查来除外一下是心脏原因还是肺脏原因，比如说做心脏彩超，做肺功能，然后做肺 CT 来判断到底是这个气短，活动后气短是由于什么原因引起来的，我们再去做针对性的治疗。好，是的，所以刚才蔡主任提到了非常重要的一点，像您这么大小的一个结节，应该是做到定期检查、严密观察的。对，所以刚才呢，蔡主任也给我们分享了他的出诊时间，如果有需要的话，这位观众朋友也欢迎您去找蔡主任进行进一步的面诊哈。还有一位观众朋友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一下蔡主任，他的肺腺癌术后多长时间需要做复查？如果复查的话，需要做哪些检查呢？想请教一下蔡主任。我不知道，就是肺腺癌它术后是在几期，然后做的什么手术？但是一般肺腺癌之后1个月肯定是需要去复查，
肯定需要去复查。那复查这一些就包括肺 CT， 包括颈部的这种淋巴结这种超声，包括腹部的这个 CT，胸部的 CT 都需要去做哈。其实我们在节目当中也经常会有很多朋友问到，就是癌症后期的一些术后的康复，或者是术后的一些营养的养护，在这儿小伟主任能不能给提一些建议？比如说像这个肺部的一些癌症哈，他手术之后应该在饮食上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好的，那么肺部的患者在手术之后呢，营养上第一点呢，应该适当的去增加一些富含优质蛋白质的食物，比如说像我们经常吃到的瘦肉、鸡蛋、牛奶和大豆。第二点呢，肺部的患者的代谢过程当中容易产生过多的二氧化碳，所以对于我们含糖量比较高的精致的米面、点心、糕点和含糖型的饮料都要适当的进行一些控制。第三点呢，就可以增加一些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的新鲜的蔬菜水果的摄入，这样的话呢，在提高正气方面都有着积极的作用。好的，非常感谢小薇主任还有蔡主任今天给我们带来这么多有用的健康知识。其实我觉得肺嘛是我们的呼吸的器官，而人生的生命其实就在于呼吸，在这一呼一吸之中也蕴含了很多人生的哲理。也希望通过我们这一期的节目呢，给大家能够科普这些呼吸